为什么它是能量，为什么是能量。你只要再反一层思考去想，其实对大家都有帮助。可能没有办法很精确的去举很多的例子，但是我其实是有应该是有可以未来可以再聊的。现在可能没有办法一下就把这些例子都想出来的。还有没有？也有趣哦，那个学校老师都会，哎，我刚才讲部落学校老师不太支持这个时段，因为他们其他的活动不用老师跟主任跟社区这样子动员这么厉害，他们对这个活动是不反感的，所以也不是你去到部落，到部落学校部落老师会支持，像有些部落老师不会标这边去，他觉得你去就是标准。但是另外一个是说，你们去哦，一定要记得一件事，就是要尊重原来学校的常规，因为我们去六天，人家要照顾他六天。各位同学，譬如说吃饭的时候，如果学校是要求安静，是要祷告的，你们就要入境随俗。好，这一点是每一个团队到部落去一定要注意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当你也看到很多大学生去，可能是进去过你的好日子，或者是甚至你的言语之间，或者是你根本不在乎那些学生，也都有，好，都有。好，但是我觉得这还是一个相对性的概念。我还是觉得0.5比零好，啊，不会比一好，但是一定比零好。啊，我用相对的观念去看这个，有时候只有0.3。OK， 谢谢谢谢，那我们再次那个热烈的。这其实很钦佩那个卢爸爸啦，这么大的耐力，其实他的小孩子都已经从北一女啊，进那个毕业很久，那现在还是继续为大家鼓励，真的是很感谢。那我们在下来的时间应该是各个同学，那那个电机系的同学是到102，电机系的同学你要102老师。那个白云国小的。